这么晚，洛哥。是啊，想来跟你说一声，我递了辞职信，明天去加拿大。一路顺风。一起走吧。嗯，也不为自己，也要为阿晴，还有两个孩子。 半夜来，你就是跟我说这些。我知道你不开心。坐，不用了。这两个月来，我做的事你不是很高兴，对吧？你炸他的车，我找人拦他；你在警局伏击，我找人带他走。你知不知道为什么？如果有个英国警察死了，你我都有麻烦。 你明不明白？我收到消息，2个礼拜后 ，ICAC 就会动我，到时候严童坐了我的位置，没有我，谁也帮不了你。但是你要知道，我为你好。 你为我好，我是个瘸子，啊？你给我的，兄弟不是这么算的。我已经把好多……你不会不记得，是你叫我去泰国，害得我的兄弟小威让人给杀了，我亲弟弟现在在医院，成了植物人，我也没想到会这样的。 我不是神，我不是什么都可以控制的。这句话你就说对了，你不是什么都可以控制的，生我们控制不了，死我们控制不了，生死之间我能控制，我可以走我选的路，我说了算。说来说去，就是你救了我一命，害了你一生，对吧？我这条命在，开枪打我吧，一枪毙了我 ，OK 的。 来啊！好啊！你对我好，你就不会插根针在我身边了。玫瑰，放下枪。你告诉洛哥，你叫什么？我叫阿花。 他叫阿花，是我养大的。我送他去泰国还有台湾训练，放在你身边，一个那么能干的人，你雷探长不会不用的是吧？哼，好啊！将九龙城旧楼被老爸虐待的小女孩变成玫瑰，厉害。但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。 你知不知道什么叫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？放根针在我身边，你有没有把我放在你眼里啊？你有没有把我放在你眼里啊？玫瑰不是在你身边，我早被人埋了。你走。阿嫂，2个孩子不肯睡觉，一定要你上去陪呢。好吧，该说的都说了，就这样。 你今晚让我很生气，阿华帮我送洛哥走。不用，我想试试梅珍在身边的感觉。看见他们，是谁做英雄一个时代，又点可以冇一两个枭雄出现？ 香港系1974年之前系历史上最黑暗嘅日子，殖民管治下警黑勾结集体贪污。我今日攞得你一盘，我就帮你揾够10万。你都很贪心，我中意。而家出边靓仔咧乱咁收片，如果我话事啊，样样嘢有规有矩，我需要你嘅时候，你嚟，一定嚟。 生死有命，富贵在天。
天下分黑白，白我最大，黑你最大。My nation, we built this place. We civilized the lion, you fuckers. 呢班屎鬼佬喺香港吞得就吞，抢得就抢。香港你哋啊，我哋噶。你同英國為敵，我哋鬥佢唔過噶。咩鬥唔過？全香港細路都係我養，就我講一聲，幾日就冇燒撚咗佢啊！得，點解收？生嗰啲控制唔到，死嗰啲控制唔到。身子之间我控制到，我话事。